这条土鬣今天恢复的差不多了，前2天感冒咳嗽，还有流鼻涕。早上如果那么早换出来，怕它冷，因为感冒刚刚好，太早换出来不行了，还是怕它冷。现在太阳出来了，给它换出来就没事了。带大家过去看一下配种30多天的马甲。这肚子不太明显，但是还是能看出来一点，就是这条了。看一下黑喵，肚子稍微有点这个主观有点像这个。坐，黑妞坐，坐，对，好狗，坐，对，好狗。这个估计下次生的话也生不了几条，现在也说不准了。有的狗生了很多，它肚子看起来很小。下面毕竟现在才30多天，基本上也是不是很明显。要40多天的时候，那看来就肚子就会很大。现在30多天就稍微有点看出来。应该待宰也不会太多吧，这条狗。刚刚那条目前配的是这条种的，这条是顾客的儿子，血统很好的，但是狗的性格也不错。飞，安静，多大？安静，多大？对吧？